小伙伴们，大家都知道哈，洛兰献祭后，楚星云练成青莲剑体，不仅实力接近灵剑合一，容貌气质也发生了巨大的变化。因为老楚本身修炼的是剑灵，所以前往万剑阁探寻洗剑池的秘密，找到传奇古剑，成了目前最主要的任务。咱们都知道，楚星云和长明阳是死敌，为了顺利进入万剑阁修炼，他改名为洛云，这个名字也非常好理解，为了纪念洛兰嘛。除此之外，楚星云还换过其他马甲吗？答案是肯定的。早在之前，楚星云参加五大五府比试，成功夺冠，进入凌霄五府的时候，他被分配的住处是凌霄居，跟随长老修炼，也成功改名为凌云。可以说，楚星云这几次改名都是在人生出现重要转折点的时候。这次他改名为洛云，出现在古剑城，轻松破解倾城公主的剑碑之谜。来到古剑会的他，再次和长明阳相见。正所谓仇人相见，分外眼红，不是你强就是我怂。刚刚领略灵剑合一的楚星云会急于报仇吗？万剑阁真传弟子会是楚星云的对手吗？留下你的想法，咱们评论区见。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